當年澡盆泡娃娃，球王親手當奶爸。19年後決賽碰金杯，到底誰來拿？台北時間7月20號凌晨3點，新澤西世界杯決賽，阿根廷對西班牙。全世界都管這場球叫两代球王的對決。39歲的梅西，19歲的亞馬爾，中間隔着整整20岁，隔着一個時代，一個在告別，一個在到來。可老馬今天要講的是藏在這場對決底下的一件事兒。這兩個人19年前就見過一面，那次見面不在球場，不在頒獎禮，在一間更衣室裡，一個才幾個月大，泡在塑料澡盆裡，一個20歲蹲在盆邊不敢伸手。更邪門的是，那張照片拍完就沒人在意，在無數巴薩球迷家裡掛了17年，愣是沒有一個人知道盆裡那孩子是誰。咱就從那間更衣室說起。2007年10月底，巴塞羅那諾坎普球场客队更衣室，這事兒的起頭特別平常。加泰羅尼亞的《每日體育報》聯合國兒童基金會給巴薩球員拍一本慈善日曆，每名球員配一個普通人家的孩子，拍一組親子風的合影。那幾年，巴薩跟這家基金会正是蜜月期，球衣胸前印的就是基金會的標，俱樂部1分錢不收，反倒每年捐錢做公益。這本日曆就是這段合作裡的一件小事。孩子上哪兒找？抽獎的地點選在巴塞罗那邊上的馬塔羅，一個叫羅卡豐達的街區，那兒住的多是討生活的勞工移民，街不寬，樓不高，孩子多，球場少，跟全世界所有盛產球星的窮街區長得一個模樣。對這種街區的家庭來說，帶孩子進諾坎普跟巴薩球員合影是想都不敢想的事兒。報名的人擠破了頭，有一家人也報了名，爸爸是摩洛哥人，媽媽來自赤道幾內亞，兒子刚出生幾個月，抽中了。中籤之後還有第二重運氣，跟哪名球員拍也是分的。分到這家人呢，是個20歲的阿根廷小個子。那年他手裡已經攥着西甲2连冠和人生第1座歐冠。那年春天，他剛在國王杯裡復刻了馬拉多納的連過5人，全歐洲的報紙都在喊新馬拉多納來了。到那年年底，金球獎他排世界第3，20歲的年紀。這個人梅西，也就是說這家人不光中了籤，還一籤莊到了當時全歐洲最燙手的年輕人身上。你琢磨琢磨，那天要是分到別的球員，這組照片頂多是他家相冊裡的一頁，偏偏是這一個。運氣這東西一次就夠用，他家一天中了2回。拍攝那天的場面，攝影師瓊蒙福特記了一輩子。他後來回憶，梅西性子特別腼腆，從自家更衣室出來，一推門，看見屋子正中間擺着一個裝滿水的塑料澡盆，盆裡還泡着個嬰兒，當場就愣在原地，不知道手往哪放。邊上人教，孩子的媽媽幫着扶，他才慢慢把娃抱起來，一點一點找着感覺，把整組照片拍完。那組照片裡的梅西笑得比進球還拘謹，一個在球場上千軍萬馬裡取上将首級的人，被一個幾個月大的娃整得沒了脾氣。多年之後，蒙福特說了一句傳遍世界的話：拉明遇上梅西那天，星星連成了線。順便說一句，那本日曆裡啊，可不止這一頁。當年的巴薩球星人手一組抱娃照，可17年後被全世界翻出來的，偏偏就梅西這一頁。緣分這東西真講不出道理。照片拍完，日曆印完，掛進千家萬戶，翻過那一年就翻篇兒了。沒人知道盆裡那孩子叫什麼，連蒙福特自己都不知道。底片一收，各回各家，這一藏就是17年。可要說清這17年，得先說清這孩子是從哪兒來的。他的来路從名字開始就是個故事。他媽媽生他的時候才16歲，小两口日子過得緊，孩子還沒落地。家裡最難的那陣子是2位朋友伸手幫的忙。為了記這份情，爸媽乾脆把2位恩人的名字合起來，給兒子當了名字。一位叫拉明，一位叫亞馬爾。拉明亞馬爾，阿拉伯語裡一個詞是忠誠可靠，一個詞是美麗優雅。你再看他後來踢球的樣子，人如其名這4個字像是提前19年就下好的注。所以你看他球衣背後印的從來都是2個詞，別的球員印的是姓，他印的是2位恩人的名。他的全名其實還有後半截，拉明亞馬爾納斯拉維埃巴纳，爸爸的姓和媽媽的姓一人一半，缀在2位恩人的名字後頭，一個名字裝着2份人情。這孩子打出生那天起就明白自己是被人帮着长大的。他在罗卡豐達长大，爸媽忙着討生活，一多半是奶奶法蒂瑪带大的，接送、吃飯、作息全是老太太一手管。这种街区出來的孩子，球場就是樓下的水泥地和鐵絲網，足球是最便宜的玩具，他偏偏踢得比誰都好。6歲被巴薩的球探相中，
2014年正式簽進拉瑪西亞。出了名之後，他每次进球都用手指比出一个304，那是罗卡丰达的邮编。人走出来了，根留在那儿。你看出门到没有？他进的正是梅西的母校，同一座拉玛西亚。梅西2000年从阿根廷来，13岁，揣着一张写在餐巾紙上的合同，为了打生长激素背井離鄉。他2014年从20分鐘車程外的街區來，6歲，兜裡揣着2位恩人給的名字。隔着14年，2條路從同一扇門進去，開始互相追。先追上來的是命運的玩笑。2021年8月，巴塞羅那出了大事，俱樂部的財政崩了，工資帽卡死，續約做不成。梅西開了那場全世界都記得的告別發布會，手裡攥着紙巾，話沒說幾句就哭了。他自己在台上說，他本來篤定這輩子會一直留在這兒。他在這座城待了21年，從打針的小孩到6座金球獎，所有人都以為他會在諾坎普踢到退役，結果連一場像樣的告別賽都沒撈着，轉身去了巴黎，後來又去了美國邁阿密。諾坎普那件10號球衣一夜之間空了。2年後，2023年4月末，一個15歲的孩子在同一座球場替補登場，完成西甲首秀。巴薩隊史最年輕的西甲出場球員，正是當年澡盆裡那個娃。把他送上場的主教練叫哈維，當年跟梅西並肩多年的老隊長。他首秀的那個賽季，巴薩也剛好拿回了西甲冠軍。你品品，連遞接力棒的人都是自家人。梅西前腳走，他後腳來，2個人在同一座球場進進出出，愣是一天都沒同過隊。更巧的賬記在球衣上。你知道巴薩這件10號的家譜嗎？當年小羅把他穿成了全世界的招牌。2008年小羅走，10號傳給梅西。梅西接10號之前穿的什麼？19號再看亞馬爾進一隊穿的也是19號。梅西走後那幾年，10號先交給了同樣出自拉瑪西亞的法蒂，可惜傷病沒放過那孩子。2025年夏天，法蒂離隊，俱樂部把這件10號正式交到18歲的亞馬爾手上，合同一口氣簽到2031年。俱樂部還把全隊最高的年薪一併給了他。18歲，更衣室工資條排第1。官宣那天，印着亞馬爾名字的10號球衣，一天賣出去7萬件，隊史最快。當年梅西的球衣都沒賣出過這個數。同一座青訓營，同一件19號，同一件10號，前後腳踩着同一串腳印。足球有時候就是這麼愛寫對聯。落到這兒插一句，愛聽老馬把一張照片背後的賬連裡子帶面子掰開揉碎講的，順手把訂閱點上，因為這故事最神的一筆還在後頭。全世界是怎麼突然知道澡盆裡那孩子就是他的？巴薩這頭剛起飛，國家隊那頭更快。2023年9月，他16歲就披上了西班牙的球衣，隊史最年輕的國腳，而且首秀就有進球進賬，所有的記錄在他面前都像排着隊等他來破。2024年夏天，歐洲盃，你知道這孩子是怎麼去的德國嗎？書包裡裝着學校作業。16歲，義務教育最後一年，教練布置戰術，老師布置習題，他兩頭都得交卷。白天訓練，晚上上網課交作業，賽程中間還把考試給過了。然後他在球場上交出的那份卷子，驚掉了全世界的下巴。16歲的亞馬爾一戰封神，史上最年輕的歐洲盃出場球員，半決賽對法國，一腳世界波掛進死角，又成了史上最年輕的進球者。那天他離17歲生日還差4天，等到決賽捧杯，正好是他17歲生日的第2天。全世界給他唱生日歌的那幾天，也在連夜補課。這孩子到底是誰？就在這時候，他爸爸穆尼爾在網上發了一張老照片，就是那張澡盆照，配了一句話：2位傳奇的開端。短短一行字，往後的故事全應在了裡頭。全世界這才反應過來，17年前被梅西抱在懷裡的嬰兒就是他。最絕的是，連按快門的蒙福特都是被老同事提醒才知道，自己17年前隨手拍的一組慈善照，兩頭都站着傳奇。老爺子後來感慨，能跟這麼一件轟動的事扯上關係，說實話是種特別美的感覺。往後的事兒你們都看着呢。2025年，他隨巴薩把西甲、國王杯、超級杯一勺烩，國內3冠拿滿，金球獎排到世界第2，只排在登貝萊一個人後頭。那年他才18歲，評委們等於在說，再等等，下一個就是你。大西洋對岸，快40歲的梅西在邁阿密一邊帶娃一邊雷打不動的堅持訓練，所有人都知道他在為什麼攢着勁。對新生代，他也發了話。今年5月，有人請他在新生代裡挑一個最好的。他說，這一代好球員很多，可要按年齡、按已經做到的、按將來能到的天花板挑一個，毫無疑問是拉明。他讓我想起年輕時候的自己，被球王親口欽點接班，這話擱誰身上都是潑天的榮耀。
可这小孩接得漂亮，他没順着杆往上爬。他说梅西是历史最佳，每一场球都在证明这一点。可我不想当梅西，这一点他自己也知道。我要走我自己的路，写我自己的故事。他甚至还撂过一句，现在听着像预言的话：要是哪天我们真在球场上碰了面，那一定是互相尊重的一次碰面。一个说他像年輕的我，一個說我不想當第二個他，這一老一少的默契比互相吹捧高級多了。可足球最會開玩笑，他轉頭就把這對忘年交排進了同一張決賽對陣表。而你要是較真兒去查，還能查出一件更想不到的事兒：這兩個人19年裡連一場球都沒同場踢過。這幾天那張澡盆照又一次刷了全世界的屏，連美國的大報都把它登上了體育頭版。所有人說的都是同一句話：這哪是照片，這是19年前埋好的伏筆。你把這兩個人的緣分數一數，會起一身雞皮疙瘩。第一次見面，2007年，一個在澡盆裡，一個在盆邊，見完就散。之後的19年，一個成了這項運動歷史上最偉大的名字之一，一個成了他親口欽點接班人。同一座青訓營，同一件19號，同一件10號。可這19年裡，他們從來沒有真正碰上過。梅西2021年離開歐洲賽場的時候，亞馬爾還在青訓營裡沒出道。等亞馬爾2023年站上西甲，梅西已經去了大西洋對岸，師徒倆互相成就了半輩子，愣是連一次交手都沒有。這19年時間對兩個人幹的是兩件相反的事兒。往梅西的賬戶裡一件一件存榮譽，金球獎攢到8座，大力神杯也在2022年到了手。往亞馬爾的賬戶裡存的全是最年輕的首秀，最年輕的國腳，最年輕的歐洲杯冠軍，一個攢得快滿倉，一個剛剛開戶。決賽那晚，兩個賬戶當面清算。本來今年3月，他們差點就碰上了。歐洲杯冠軍對美洲杯冠軍的洲際決戰，日子都定好了。結果因為種種原因黃了，全世界球迷罵了好幾天。誰能想到足球把這頓架重新排期，直接排到了世界杯決賽。所以7月20號這場決賽是他們人生的第2次見面，頭一回以對手的身份站在同一塊草皮上。開球之前，兩隊會在球員通道裡排隊入場。19年後頭一回打照面，第一句話說什麼？全世界的鏡頭都會替你盯着。一邊39歲半決賽2記助攻，把阿根廷抬進決賽，衝着64年沒人辦成的衛冕去；一邊19歲半決賽親手造點贏下法國，身後是一支37場沒輸過球的西班牙。上一回見面，他躺在他懷裡；這回見面，他要從他手裡搶那座金杯。這故事不管哪個結局都是童話，老的贏了，叫抱過的孩子長大了，可王座還輪不到你，最後一舞跳成完美句號。小的贏了，叫你抱過的嬰兒親手接過了你的時代，接班儀式當着全世界幾十億人辦。編劇不敢這麼寫，足球把它排上了日程。老馬敢把話放這兒，論講故事，這是世界杯90多年歷史裡最神的一場決賽之一。19年前，蒙福特按下快門的時候，誰也不知道自己拍下的是什麼：一個害羞的20歲青年，一個不明所以的嬰兒，一盆洗澡水。19年後，你再看這張照片，才明白攝影這門手藝最神的地方。他把時間存了起來，連本帶利一次還你。老馬也算見過些神劇本，可翻遍編年史，找不出第2張這樣的照片。開拍的時候是公益，壓箱的時候是廢片，翻出來的時候成了預言。而這則預言的最後一頁現在還空着，等到7月20號凌晨，由這兩個人自己當着全世界的面填上。台北時間7月20號凌晨3點，新澤西大力神杯就擺在這兩個人中間，一頭是抱過孩子的手，一頭是被抱過的孩子。那雙手19年前拖着他，還學不會怎麼抱。這一晚，兩雙手要搶的是同一個杯柄。這道題老馬不答，交給你，你盼着哪個結局？覺得老王手累，劇本圓滿的，評論區扣個1；覺得新王接班時代交接的，扣個2。老馬兩頭都捨不得，就想看看你們站哪邊。決賽開球前，老馬還跟兩隊各備了一集深度拆解，把這場決賽怎麼打掰開了講。別走丟，覺得老馬漏的還重，訂閱點一個。我是第一次看球的老馬，咱們下一場見。